失眠应该挂什么科？真的睡不着呀。昨天晚上11点钟躺在床上的，睡到2点多钟才睡着，手机放掉的，就是眼睛闭着，脑子里就是不知道在想点什么东西。用面粉做个鸡蛋饼，这个胡萝卜都软了，把胡萝卜给切细一点。拆一片午餐肉，午餐肉也切碎一点。胡萝卜、午餐肉、葱花，打3个鸡蛋，再来1勺面粉，倒1瓶水牛奶下去，再来1丢盐，放一点点松鲜鲜吧，把它搅一搅就可以摊饼了。今天早饭是不是很快？把它搅匀来，搅到这样就差不多了。小心面，你洗好了没？抓紧时间。锅底喷点油，开小火吧。完了，好像摊太厚了，撒一点黑芝麻。哎呦，完蛋！哎呀，糊掉了，这也太没嚼劲了吧！重新再来。为什么我摊的饼一拉就破呀？一撕就破？哦，哦呦，哇，终于成功了一张！哇，终于成功了，终于成功了！放盘子里。好了好了，摊了半天，只有4张饼是整张的，其他这里一看，这个是破了，这里是稀巴烂了，我的妈呀！自己弄得满头是汗，然后我觉得我的小孩也挺可怜的，妈妈的厨艺实在不咋地，我觉得这个饼应该很简单很简单的，怎么会摊不起来？谁能告诉我什么原因吗？快点来吃了饼，饼配酸奶好不好？饼配酸奶，1人1杯酸奶，再弄点谷物全搭配一下啊。草莓。这个饼好不好吃？就是有点破。这个饼是不好吃。这被我咬破了。给西米倒水泡个梨膏，这秋天了越来越干燥了，每天弄点这个梨膏喝起来是蛮好的。一次这么1勺，1勺这么1杯，刚刚好。这一盘摊破的已经吃光了，这饼确实还蛮好吃的，就是有点失败，就是有点破，谁能告诉我怎样才能不破呀？舔瓶盖。你要吃早饭吗？太好吃了。这个饼是不是太好吃了？这个来给我1小口。你喜欢吃，妈妈是最开心的。走啦。妈妈，我都没吃梨膏。你有一点咳嗽，有点痰的，不能喝梨膏。走啦。小西米的吸汗巾太长了，比他衣服还长，那背起来。拜拜。拜拜，去吧。米多昨天晚上说他喉咙有点痛，有几声咳嗽，带他去看一下，配点药。还痛一点。起飞啦！快轮到我们了。你很想吃药药是不是啊？哦，好的，那我等一下让医生多开一点啊。等一下你要配合医生啊，吃饱没？嘴巴张开，嘴巴张开，用嘴巴呼吸。哇，你好棒，好棒，好棒！拜拜。干嘛啦？拜拜。